把火烧天，土制皮，火闻恰似引甘露，消融遁入不思议。观恶言是功德，处则成无善之事。不因善谤起怨亲，何表无生持忍力？中一通，岁一通，定会言明不自空。非但我今独达了，能杀诸佛体皆同。狮之火无畏缩，百兽闻之皆恼泪。江下奔波狮灭狮窃威，天龙即听生心悦。游江海涉山川，行尸枉道为参禅。自从认得潮汐路，了知生死不相关。行一禅，坐一禅，以莫动静体安然。纵欲风刀常坦坦，假饶毒药也咸咸。我师得见燃灯火，多劫成为忍辱仙。几回生，几回死，生死悠悠无定止。自从顿悟了无生，遗诸融入何忧行？入深山住难惹，沉吟幽邃藏松下。悠游静坐也增加，去即安居时潇洒。觉寂了不施功，一切有为法不同。住相不施生天福，犹如眼见色虚空。势力尽见还罪，招得来生不如意。真是无为实相门。一超直入如来地，但得本莫琢磨。如镜琉璃含宝叶，既能洁此如玉珠。自利他终不竭。将月照松风吹，永夜今宵何所为？佛性借诸心地印，误入云霞体上衣。降龙波谢伏袭，两股金环明历历。不是标行虚是词，如来宝藏清中记。不求真，不断妄，了知二法空无相。无相无空无不空，即是如来真实相。心净明见无碍，豁然迎彻捉杀戒。万象生罗影现中，一颗圆光辉内外。或达空波因果，茫茫荡荡遭殃祸。气有着空并亦然，还如避逆而投火。舍妄心取真理，取舍之心成巧味。学人不了用修行，真诚认解将为止。损法财昧功德，莫不由私心意识。是以禅门了却心，遁入无生之见力。大丈夫秉慧见，般若风息金刚焰。非但空吹外道心，早晨落却天魔胆。正法雷即法鼓，不时银须洒甘露。龙象触踏任无边，三圣五性皆醒悟。雪山回逆更无杂，存出醍醐我常纳。一性圆通一切性，一法遍含一切法。一叶普现一切水，一切水业一月色。诸佛法身入我性，我性同共如来河。一地具足一切地，灰色灰心灰行业。弹指圆成八万门，刹那灭却三奇劫。一切数据非数据，以无灵觉而交涉。不可毁不可占，体若虚空物哀暗。不离当处常湛然。秘籍之经可不可见？取不得舍不得，不可得中指马得。
莫使说，说是莫。大师门开无庸涉。有人问何解何中，报道摩诃般若力，或是或非人不是，逆行顺行天莫测。吾早澄清多劫修，不是等闲相狂惑。见法传，立法宗旨，明明佛教朝西世。第一迦摄所传灯，28代西天际。法东流入此土，菩提达摩为初祖，6代传一天下闻。或人得道何穷数，真不立忘本空。有无既浅不空空，20空门言不着，一性如来体自同。心是根，法是尘，两种犹如镜上痕。横过尽除光实现，心华双旺性极真，皆末法24，众生福薄难调制，气盛远息邪见深，魔强法弱多怨害。闻说如来顿教门，恨不灭除令瓦瘁。坐在心，殃在身，不须怨诉更尤人。欲得不招无间业，莫谤如来正法轮。旃檀林无杂树，郁郁深审思之助。静静林间独自游，所说非情皆远去。失之儿蒙随后，3岁便能大效果。若是也甘主法王，100年妖怪须开口。原顿教没人情，有意不觉直虚真。不是三真逞人我，修行恐落断长坑。非不非，是不是，差之毫厘失千里。是则容你顿成佛，非则善心生厌罪。吾早年来积学问，一曾讨书行经论，分别名相不自修，入海算沙途自困。却被如来苦苛责，属他珍宝有何益？从来乘顿觉虚行，多年枉作风尘客。总性邪错之节，不达如来圆顿智。二圣精进没道心，莫道心。外道聪明无智慧，亦愚痴亦小癌。空前纸上生死劫，直指为业往事功。根净法中须内怪，不见一法即如来。方得名为观自在，了即业障本来空。末了因惜凡数在，逢机王善不能参。并欲依王真得菜，再欲行禅之见力。火中生莲终不坏，永失幻众无生。早时成佛于今在，狮子火无畏说，身皆懵懂顽皮达。只知幻众障菩提，不见如来开密解。有2比丘幻银戒银沙，玻璃荧光真最洁。维摩大士顿除疑，由日后日消霜雪。不思议解脱力，妙用恒沙也无极。世事供养感慈劳，万两黄金亦消得。浑骨翠身为足矬，一句了然超100亿。法中王最高圣，恒沙如来同共振。果今结此如一珠，细硕之者皆相应。了见无一物，亦无人亦无佛，
大千沙界海中窝，一切圣贤如念佛。假使铁轮顶上弦，定会圆明终不失。日可冷，月可热，众魔不能坏真说。象驾真容漫净土，谁见螳螂能拒测？大象不有于兔筋，大物不拘于小节。莫将管剑落棒苍，为了五经为君解。为君解。来，恭诵弥勒救苦真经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亲。灵宝齐如灵山地，莲花印证考三圣。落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。天真说缘挂圣号，等待十字点神兵。云雷震开雾极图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母，九莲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垂玉线，说缘显化在古东。南北两极连中续，粉圆古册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。是得西来白羊子，香耳点铁化成金。每日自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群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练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多下世，五方内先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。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皆地神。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。紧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。扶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莲弘法显神通。扯旗照旗遮日月，头顶森罗七宝星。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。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自道，众大强云去腾空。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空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山阳弥勒尊。吾皇敕令记下身，说服蓝渊归正中。来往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量2遍得超生。持念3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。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，10颗，1颗。再颗，3颗，4颗，5颗，6颗，7颗，8颗，9颗，10颗手。爱详祈福诵经回向文。弟子姓氏姓名，请各报自己姓名。洪文信。赵朝明。姓女洪诗婷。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功转成，功转成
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天地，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回向先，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回母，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回子女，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，回回向于向于十十方无方无形形大大德，德。恳阔请辞，恳阔请恳辞，叩请辞，弥勒祖师，弥勒祖弥师，勒祖师，南海古佛，南海古佛，南海古佛，济公活佛，济公活佛，济公活佛，月会菩萨，月会菩萨，月会菩萨，慈悲做主，慈悲做慈悲做主，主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。祈求祈求战争战争止止息，息，世世界和界和平，平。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。祈求祈求风调雨风调顺雨，顺，国国泰泰民民安，安。世所自导，世所自导，世所至导，圣慈昭阁采纳。圣圣慈慈昭阁昭阁采纳。采纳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南无南无当来下生生弥勒尊勒尊佛。佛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南南无无当当来下来下生生弥弥勒勒尊尊佛。佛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南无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好，那感谢各位同修浅显慈悲的今晚的导读到此结束，感谢大家，大家晚安。谢谢文信坛主导读，也谢谢各位点传师、各位领任、各位前贤大德一起诵经回向。晚安，晚安。晚安，很优秀的前贤，晚安啊。谢谢啊。红坛主，晚安哦。红坛主，晚安。红坛，红总经理，晚安。晚安啊，拜拜。红坛主，晚安。前贤们，大家晚安。红前贤，晚安了。林前贤，晚安。感恩啊。昨天我感恩护前人没有回慈悲。来呀。徐前贤，晚安。叫他念经。感恩各位点传师慈悲，各位点传师、各位领任、各位副领任、各位组长、各位坛主、各位讲师、各位前贤们，大家晚安，大家晚安。真外高诶，真，拢念甲会晓念啊呢。好哦。阿姨晚安，谢谢大家，晚安。前贤们，大家晚安，大家晚安。连前贤晚安哦。徐前贤晚安。